大家好，自2022年11月我被排放省勾结的加拿大移民黑白中介欺诈以来，至今已经1年多了。我主要是通过在推特和油管上对他欺诈的证据进行曝光，同时这期间他也有通过很多合法的操作对我的证据的披露进行打压。这个视频的目的就是把他这些骚操作进行一个再曝光。我所陈述的这些是真是假，是虚是实，还是在诽谤他？我希望大家看完我这个视频，包括我之前发的那些视频，大家可以看完有个自己的判断，甚至可以去自己验证一下。所以我只能说这么多，就像王志安在他打甲方舟子里面说的，打假的过程就是按部就班的披露证据。所以我从第一个视频到现在这个视频，所有都是在披露证据，不是空穴来风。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用一个客观旁人的角度去看待我所呈现的这些证据是真是假就可以了。在开始之前我需要补充一下，也就是我已经发了4-5个视频了，有很多人还是在说我是在诽谤，说证据不够真实或怎样。我这边还是再把它强调一遍吧。这个截图是2022年11月22号排放省给这个黑中介打广告的一个推文，可以看到这个 Maple Education Canada 就是这个黑中介，我加的是他的账号，然后这边可以看到他有说他是他认识的有资质的相关从业人士，对不对 ？OK， 那这就是最原始的排放省欺诈我们的证据。然后第二个截图是他在2023年1月5号回复网友的一个推文，他说什么叫没做到位？你说的情况在别处可能存在，但是我推特上介绍过的这家是由移民顾问政府 licensed， 也就是说排放省勾结的这个中介是不是有资质的还是没有资质的，他在这里已经说得很清楚了。但是这里有一点很重要，他话有没说错？没说错，但是他话没有说全，没有说明白，没有说详实。他介绍的那个中介是黑中介，没有牌照的。而当我们去找这个他推荐的中介的时候，黑中介就会同时勾结白中介，来同时为我们进行一个中介服务。所以他的话你乍一看是没有说错，但是你要仔细的去深究的话，他就是欺诈，就是没有证据的。所以我们需要提防的就是这些人，他话不会说满，狡猾就狡猾在这个地方，坏就坏在这个地方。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把所有的上下文看清之后再去做一个结论。因为我在这2天，也就是昨天，看到有人还在洗地，他说排放省也是可能被这个中介给骗了。所以我发现虽然这些人他的关注量不是很多，但是他们也是在很多怀疑的那些人的推文后面给他们去洗地，去一个个很针对的洗地，去洗脱他们的罪名。我已经发现很多了，我后面我会提到。所以这就是我在开始今天视频之前需要重新强调的一点，就是排放省它的欺诈行为是成立的。OK， 我前2天发了一个视频，就是一个视频是我在 Twitter 上对排放省一个删除它负面消息的一个证据的一个测试。今天就是对我昨天发的这个视频一个详细的补充，然后大家可以跟着我的节奏来看一下。然后 Twitter 上的话呢，大家可以看到我是在
第一次放大一下，我是在2024年1月22号开始发现这个现象的，就是我在他的在 Twitter 的这个搜索里面，我搜他的排放省3个字，基本上都是可以搜到很多结果，就是在这个 latest 下面。而这段时间是因为排放省不是抱团去台湾观选，然后他们组团网暴王志安，然后大家网友也因为这个事件看清了排放省他们这些搞批斗想整死王志安的这么一个倾向，所以网友就反而对排放省进行一个批评，然后排放省他自己也大家也就看到了，他也看到满屏都是在骂他的或者是在批评他的，他就拉黑所有的网友，甚至没有关注他的没有在他推文下留言的网友也被拉黑了。所以这个时候就导致在 Twitter 上搜索结果的 latest 下面全部都是，只要你搜索排放省3个字，就一定是绝大多数都是在骂他批评他的，或者说是讨论怎么我也被他拉黑了，所以满屏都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这段时间呢，我也刚好也比较有时间，我就高强度的搜索他这排放省3个字，然后就在2024年1月22号上午的11点11分第一次发现搜索结果已经没有了。当时我还以为是不是 Twitter 又给崩掉了，像之前有发生过一次，然后我同时也找其他网友确认了一下，他们的结果跟我是一样的，所以基本上可以确定不是我这边的网络问题，也不是我的设备问题。 OK， 所以然后我就又试了一下搜王志安和其他的人也没有问题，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证明这也不是 Twitter 服务器的问题。然后这边大家可以打开我这个推文原推看一下完整的记录，然后我这边就为了防止我的 Twitter 账号出现异常，我把我所有的推文都备份，甚至截图都已经备份好了放在我的这里，然后我就按照我博客上的这个信息给大家进行一个讲解和梳理。 OK， 这就是我推文第一次1月22号提到的没有搜索到它的结果。然后这是当时搜王志安的一个结果，可以看到都是很正常的，时间是在往前慢慢的变得更早。然后大概到了11点40分开始零零散散的有一些讨论他的推文被搜索出来，这里出现了3个。然后到了下午的1点58，这些看着有可能是他水军的一些账号和推文已经开始出现。这是1月22号，1月22号，对。然后下面第二次是在1月23号中午的11点05分，然后又全部消失了。这边当时可能我发现的时候已经刚好过了那个时间，所以当时搜索的结果只有一个，就是3分钟之前，所以可以断定他在这个时间左右进行的我记录并我观察并记录到的第二次的一个删除操作。然后我又同时又马上搜了一下王志安，也是没有问题的，这是我当时第二次发现他结果不见之后搜王志安的一个截图。然后第三次1月27号凌晨的4点28，然后是晚上，可以看到这边搜索结果只有1、2、3个之后下面就没有了，也就是说我当时搜的时候只能搜到2个小时之内关于它的一个结果，就这3条。然后我又因为当时我记得他当时是被百灵果，他造谣百灵果的 Ken， 然后 Ken 来澄清，然后他就道歉，又东施效颦王志安也道歉，然后虚情假意道歉，然后又说他被网友给攻击他就再把他 Twitter 给禁评了。这个时候好像全网讨论他
批评他是最热烈的一个情况，所以他在1月27号进行了第2次的一个删除操作，所以那个时候我就预计他还会有下一次操作，所以我就在我的 Twitter 上进行了一个记录。我在1月27号的中午12点21分，我就发推文说他可能要准备下一波清屏了。这是我当时搜他的结果，可以看到都是在讨论被他拉黑了，或者是怎样，大部分都是对他的负面消息。然后又在28号的5点，我没有发现这个情况再次发生，所以我又发了个推文，说他怎么还不出来打响指，不符合预期。可以看到这个时候这截图里面显示的搜索结果都是在批评他的，讨论他的，所以这个时候他要删除这些对他不利的结果也是情理之中的，对吧？ OK， 然后在28号的上午9点，然后我又发了个推文，我说再合个影吧，不然灭霸神随时又一个响指没了。然后这边是9点多钟截的图，也可以看到大家对他的一个评论。 OK， 然后在29号的8点，我又截了个图，我说什么时候打响指，再不打评论就要失控了。所以这连续大概持续可能有2个星期吧，至少1个星期，满屏都是在批评他，说被他拉黑的一个搜索结果。所以我就在等我第4次发推，期待他第3次把他的搜索结果从推特上给删掉，但是还没有出现。然后在29号的中午12点，然后我又搜，除了骂他的、批评他的、说被他拉黑的，然后还发现一个中介润塞班不必偷渡在夸他。所以这就是我在29号中午12点截的一个搜索里讨论他的一个截图。我又在1月31号的晚上11点45分，然后我又搜了一下他的排防省3个字，然后发现首页他竟然出现的是王志安的账号，这就很奇怪。然后我又去确认了一下，搜他的这个结果，结果里面有一个 people， 然后可以看到王志安的账号出现在这里面，然后搜王志安可以看到他自己的账号，但是王志安的搜索结果下面不会有排防省的账号，我就很奇怪，我不知道是不是 Twitter 官方也在关注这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我觉得影响会很深远很大，而且这个行为是很恶劣的。我不知道，这是我猜的哈，大家可以，至少我这里有个截图，大家也可以辨认一下我的截图是真是假，再结合回忆当时的情况进行一个判断。所以后面我就没有观察到这个情况再次发生，所以我又在2月1号的晚上21点49分，我就发了一个推文。推文的内容是什么呢？因为我要确认这个操作是他自己操作的，而不是别人操作的，所以我就按照 Twitter 的这个客服帮助里面的一些提示，给 Twitter 提交了一个询问，就是问他，我说我可以删除搜索结果 latest 下面关于我的信息吗？然后这是什么时候发送的？这是2月1号的晚上11点49，一直到现在我都没有收到回应， Twitter 没有回应我，所以就是说我现在虽然观察到这么一个现象，但是还是需要进一步的确认它的真实性，虽然看起来对于我来说真实性其实已经很明显了。 OK， 然后半个月后
这是2月1号是我最后一次关于这件事发的一个推文。然后在2月17号，也就是大前天中午，我终于又再次看到这个现象了，然后及时的把它进行了一个记录。这边先看截图，我当时搜的时候发现这里正常情况下应该有很多讨论推文，不会出现空白，所以看到这2个小时之内的推文就没有了，而且只有这么几条，可以说明他在2个小时之前就已经删除了一个操作。然后这边是一个，也就是我前天发的这个视频，大家看一下吧，是真是假？这些我的视频是真是假？是否有作假？大家自己判断，或者自己去按着我的这个操作尝试一下。这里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现在是在手机端打开搜索，然后因为我被他拉黑了，所以我的搜索结果肯定是会有点不一样。先看一下吧。下面是已经刷新不了了，只有这么几个结果，然后再换王志安看看。OK， 王志安没有拉黑我，可以看到上面首先出现的是他的账号，然后这是 latest 下面看到时间，因为搜索讨论王志安的推文非常多，所以时间间隔就比较小。OK， 再换个人，换乐的法力。OK， 主页也是他的账号，然后下面看时间2天前。OK， 这个说服力就会比较强一些。前面是短时间的，后面是长时间的。然后再看排放省。OK， 还是刷新不了。为了保险起见，我又在桌面浏览器试了一下，现在的时间是 OK， 这个时区，然后打开搜索，搜排放省，跟我的在手机上的移动端的结果是一样的。然后下面，这里是今天我发的一个老登的推文。OK， 看到跟移动端是一样的，下面就刷新不了了。上面这些都是最近刚出现的关于他的一些推文。现在换王志安试试，点开 Tab。OK， 跟移动端的是一样的。然后还是因为讨论王志安的人比较多，所以结果也很多，时间间隔很短，所以不太具备参考性。换乐法力，4个小时、5个小时、10个小时。OK， 是2月16号了，就说明乐法力的搜索结果是没有问题的。从最近的以及到更久的都可以看到。现在换他的队友肆一招。这边直接给他的 ID 吧，文章 comment。OK， 时间是最近的。OK， 7个小时、9个小时、11个小时、12个小时、14个小时，还能刷新吗？应该还可以再往前刷新，找到更早之前的一个搜索结果。23个小时，我觉得应该差不多了吧。对，现在2月16号之前的，他的队友文昭的搜索结果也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他队友也把我拉黑了，所以我看不到他的账号。法力、王志安、排放省 ，OK， 所以现在的时间再刷新一下 ，OK， 2分钟。刚才我花了2分钟来做这个测试，所以桌面端是跟移动端的结果是一致的。为了更严谨一些，我现在换我的小号来试一下。OK， 现在的时间是早上1点56。
1.57 OK， 那我们现在开始来测试。先搜牌坊省，没有拉小号没有表现拉黑，所以我能看到他的账号出现在这个 Tab 页面。OK， 这是北京，然后再看 Latest 下面。OK， 能看到我讨论他的推文，然后再往下。OK， 一样的，也是无法刷新加载，所以说明牌坊省之前的更早的推文已经被删掉了。再换王志安看看。王志安的讨论王志安的人太多了，所以时间间隔也很小，所以要找到更早的话，就要一直往下去加载刷新，只能换那个法力再试一下。OK， 跟我的另外那个大号结果其实是一致的，所以那个法力的搜索结果是没有问题的。再换他的队友，4一招。也是没问题的，都是可以找到、搜索到最近以及更早的一个搜索结果，所以这个是我小号搜索他队友的一个结果。OK， 没问题。再看一下现在的时间，刷新一下。OK， 我刚花了1分钟。用我的小号做这个测试，没问题。OK， 这就是我之前第4次观察并记录到的牌坊省针对 Twitter 上讨论它的负面的搜索结果进行删除的一个操作。当然不能断定就是他本人操作的，至少我有对比了王志安类的法律以及那个文章那个人，我觉得大家通过，只要你觉得我不是作假，我没有进行一些对视频进行一些特别的编辑，只要你相信我这个证据是真实的，你就应该会有自己的判断。OK， 然后下面这个推文刚好就是可以结合我上面这个视频证据进行一个证实真假的一个推文。这个账号是我在搜索牌坊省3个字的时候搜出来的，他没有@我，也没有转发，所以是我搜出来的。他是这么说的，他说牌坊省是灭霸，推特搜不到他。实际上那个时候我也在搜一些东西，不光搜他有问题，搜别人一样不行，很有可能是推特故障。后面这些我就不念了，我就单说他前面这件事情。他说那个时候他也在搜，别人一样不行。OK， 我把视频已经放出来了，大家可以自己去判断，是我在说谎，还是这个账号在说谎，我就不再过多的去解释了。然后因为他这段话让我对他产生了兴趣，我就对他的其他推文进行了一个观察。这个推文是他在牌坊省2024年2月11号下的一个留言，就像前面提到的，牌坊省跟着他们一帮人组团去台湾，表面上是官选，实际上是组团网暴批斗，一副要整死王志安的样子。然后好在各位网友大家的眼睛都是雪亮的，然后很多人就批评他，然后他就进行牌坊省就对这些批评他的一些网友进行拉黑，哪怕你没有在他的推文下面，是在别人的推文下面讨论他，也会被他拉黑。然后就有非常非常多一波一波的网友说自己被拉黑了，然后又没关注他，又没去他的推文留言，也被拉黑了，就是一大片。这个时候牌坊省估计自己也扛不住了，他就在他的推文下面他就把他推文设置为禁评，一般人就除非他关注的人，否则大家都无法留言。但是刚好这个账号他是有资格留言的。然后这边可以看到下面这个提示，只有牌坊省
关注的或者是提到的人可以回复。我看了一下，他这个推文没有提到这个账号，所以他们是一个关注与被关注的关系。OK， 至于他们是怎样的关系，我不知道，但是可以确定他们不是普通的关注与被关注。而我也在这个账号里，他的主页我也看了一下，他的关注和被关注者也不多，他发的推文也才600多条。我只能瞎猜推测，他们可能是在现实生活中认识的，或者说是牌坊省频道的一个付费会员或者怎样，反正不是普通的关注被关注关系。至于是怎样，有兴趣的人可以自己去观察一下。OK， 他下面我又找到一个推文是说我的，虽然没有点名是说我，但是从他这几句话可以判断就是讲的是我。我念一下吧。他说死咬牌坊省1年不放的那个人，他也是个中年人，有小孩有家庭。他说他想留学，光是家庭工作学英语就能耗光一个人所有的精力，哪里有那个时间天天搞事情？而且中介都说了给退钱，一般人都会见好就收。我就问他，他怎么这么闲？在这件事上耗着能有什么好处？他要不是受人之事，我都不信。那我就澄清一下吧，哪怕他说的不是我，但是我觉得他是在说我，就顺便澄清一下。是个中年人，我30多岁，算个中年人吧，好吧。有小孩有家庭那就错了，我没有小孩没有家庭，我未婚未孕，也就是现在跟大部分人一样，所以他说错了，那就是造谣，他没有依据。他说他想留学，光是家庭学英语就能耗光一个人所有精力，但没有耗光我所有精力啊！我这1年来，我就是准备语言考试，准备我之前的学习成绩递交给学信网，然后再各种翻译，然后再转换，然后也没有很耗光我的所有精力啊，所以我才有时间在网上天天搜牌坊省，也刚好印证了他说我这1年都在追着牌坊省不放，就是这么个情况。天天搞事情，而且中介都说了退钱，一般人都会见好就收。中介说了退钱，一般人都会见好就收，这不叫好，这是自己骗我的，我追回来，这是应该的。而且有一个，我是被他骗了，我只是要他给我道个歉。我也说了，只要我还不是让牌坊省给我道歉，我是让黑中介给我道歉，因为黑中介欺诈我，也不仅欺诈了我，而且还违约了。因为是当时我对牌坊省还有信任，我也觉得牌坊省可能也是被黑中介给骗了，所以我让牌坊省出面来协调，只要黑中介退钱道歉，这件事就翻篇，我也不会曝光。但是戏剧就戏剧在他们没有把这件事当回事，所以现在就发酵成这个样子。OK， 我就问他怎么这么闲？这件事上耗着能有什么好处？他要不是受人指使，我都不信。有什么好处啊？好处大了去了，我跟你讲，我的目的就是要送牌坊省进加拿大的监狱。牌坊省下线，不光对关注他的人会很好，对净化整个简中牌坊圈都是有很大的正面效果。所以这就是我为什么要耗着这件事情的好处。他要不是受你指使，我都不信。你就拿证据出来，我是受谁指使，好吧？下面呢我就不念了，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去他的原推关注他看一下，观察一下。然后这个是他的一个推文，是因为我转发了他的推文，他就留言，然后我就告诉他，我说你如果这样子留言的话，是牌坊省就会把他拉黑。你知道我们为什么不拉黑你吗？这些人就很多人都是这样子答非所问。你去正面回应他质疑你的事情，他们总是不去顺着你的回应去反驳，而是我东拉西扯。他是这么说的，我告诉你，我这么说是为了你好，
牌坊省的事没有实锤证据，但我和你说，各种留学机构门道多了，你都要锤一遍，能改变什么吗？想想自己要什么。他是为我好，我去你的。牌坊省的事没有实锤证据，我这么多视频，我这么多截图，我这么多文章，不是实锤证据是啥？还能写？各种留学机构门道多了，你都要锤一遍。我不知道这些门道，但是经历了牌坊省勾结黑白中介这个事情，我确实也知道了这些一些门道，我都要锤一遍。我没有锤遍，我就要锤牌坊省这个黑中介朱某某和白中介穆某，就他们仨，没别的。你能改变什么？我刚说了，我不能改变什么，但是我要把他送进加拿大的监狱。想想自己要什么，我要的就是这个结果。OK。好，下面这个是他，不知是他删了还是我自己删了，我也搞不清了。反正这是他原推的一个地址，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下面这个截图是有网友又在讨论牌坊省之前涉嫌性侵的一个推文，然后这个账号他就在下面留言说：“你不要造谣，根本没有的事。”如果说这个账号的人跟牌坊省关系很近，他跟牌坊省之间有聊过这个事情，那么他的这些在推特上的关于这件事的回应，那就会有可信度。所以，但事实是怎样，我不知道，毕竟没有关于他涉嫌性侵的那件事，没有人像他勾结移民欺诈这件事，有人站出来指名道姓的指控他，并且是带着证据来指控他。所以说他涉嫌性侵的事不好说，这个有兴趣的人可以自己去了解一下。这个推文是他在台湾观选期间和台湾的一些自媒体合影的照片。这边可以看到，这个是凯莉百灵果 KK 秀，上面这个是匪夷所思的那位主持人。凯莉这个照片我就觉得，可能是当时牌坊省不是诽谤造谣 Ken 嘛，然后 Ken 就出了视频澄清了一下，这个照片应该是是牌坊省造谣诽谤 Ken 之前拍的，应该。我不知道凯莉看到这个照片之后会怎么想，反正我觉得是很恶心啊。更恶心的是他这个下面这个账号的评论，他说是不是和你有夫妻相的女的，最后都和你打得不可开交，最后都和你打得不可开交。这话有意思。这几张图你要是说你带着新婚老婆见朋友我都行，好吧，就是恶心，我就是恶心，没啥的，大家自己去也看到这个图片的人，你们也恶心一下吧。上面这些就是牌坊省他在 Twitter 上，不能说是针对我曝光他欺诈信息的一个骚操作吧，更多的是针对他网暴王志安不成，反被网友反噬之后，他不得不去干预 Twitter 关于他搜索结果的一个操作。当然，是不是他操作的还是怎样，我觉得这个其实还是有待定论的。但是我提供那些截图和录屏，包括对比同时间的王志安、乐的法力和文昭论古今那个人，大家可以自己判断一下这件事情是 Twitter 的故障啊，还是有人在后面人为的操作。我想大家按照正常的思维可以有个定论。